外婆，嗯，我就在这儿，您睡着了，我再走。啊，赵胜文呢？是个好人啊，到走了都没说。 你不是他的女儿，你的爸爸虽非亲生，生死。 你早知道，早就知道了。那你早该告诉我嘛。有的人就喜欢在自己在乎的人面前，留下最好的印象、最优的人品、学识，或者家庭嘛。我父亲再婚之后，直到病逝，都一直跟我住在这个地方，所以他跟秦晚之间的婚姻。 有名无实、啊。我现在好像更能理解你为什么和家里人关系疏远了。这些都影响不了我，我只是担心你会觉得这个家里太过于复杂了。 傻瓜，我在乎的只有你一个。别送了，家里的事儿能商量就商量。你妈妈是个讲道理的人，啊。十一，再见。再见。走吧。 去吧，好吧<拜>让我出钱，没那么容易。你好，你谁啊？我们周深老师。啊、嗯。你是他们领导？啊、哦，我跟他们就是同事关系。 这年纪轻轻的就叫老师，很容易浮躁。你们这的人，浮躁，都很浮躁。技术不过关呢，就承认，不丢人。丢人的是做不出东西来，还管我要钱。我今天来是尊重你们这些科研工作者。日后解约的事情，找我律师谈。 给我一份相关的资料吧，老师，不用看了，我特意找我爸查的。这家就是流氓，彻头彻尾的流氓。这边闹解约，那边早就用我们的技术投产了。明天我和新能源部门负责人开个会。 难得见你在家聊那边的事、啊，不是那边的事，和研究所有关。是隔壁实验室的人，他们去年给一个锂原料的企业做技术顾问，现在对方想要单方面毁约，还不肯给钱。所以你帮他们找梅行打官司。这个官司取证非常困难，耗的时间也长，还需要找第三方的专业机构来辅助鉴定。 无论是精力和时间方面消耗的都太多了，没行，不建议打官司。那就这么算了。我们找了一个综合的办法。什么？我们有几个新能源的产业园，现在新能源部门正好要做计划，想要收购一批小原料的生产企业。他的助手明天就会跟新能源部门的人实地考察一下。 没问题的话，就可以直接纳入购买计划了。嗯，这样不仅满足了我们的采购需求，也可以让这件事更加合理的被调查一下。虽然他们被我们买下来，但我们不会偏向他们的。我知道你不会，你尝一块，甜的，甜吧。 哎哎，你又来这里干嘛？哎，那个周生教授在吗？我们老师正忙着呢，没空。哎，我就说两句话，两句话。哎哎哎，你、哎、好。哎，这不识庐山真面目，只缘身在此山中啊。周生教授，我们呢一直想跟那新能源产业园合作，托了很多关系想见他们那负责人，哎，都没见着。哎，昨天。 他们的法务部首席助理居然来找我！哎呦，周正教授，您真是我的福星贵人，我都不知道您跟他们法务部老大是朋友，我是真没想到。要不是昨天他们说，我都不知道是托了您的福。哦，我跟财务说了，今天打款马上到账，不解约啊？怎么会解约呢？这不可能解约，这就是个误会。哦，哎，您看您什么时候方便？呃，闪个脸。 我请您吃个饭，不用了，我不喜欢应酬啊。啊，哦，哎哎，哎，我呀是最欣赏那些最新科研不应酬的。哎，那您看，您在不忙的时候，帮我替梅大律师带个好。好，好，好，好。哎，那那我不打扰您了。哎，哎不用送不用送。 白、哎、老师，他说的是你前两天提的律师朋友吧？对，有名的大律师。哇，牛人的朋友都是牛人，亘古不变的定律啊！这人也不去查查你是谁。哎，不过查了也没用，他又看不懂。呵呵做事吧。哦。哎，我刚才在电梯间里听说，您夫人还是个名人。哎,哎呦，这这真是…… 真人不露相，露相非真人啊！失敬，实在是太失敬了。哎，我们实验楼不是有潜在人等进门登记制度吗？有啊，我们是重点实验室啊，想进就进啊，机没丢了谁负责？哎哎哎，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啊，马上走，马上走，不打扰各位科学家研究。真走，真走，再见，再见。<laughs> 哎，对了，老师，师娘的工作是在上海，而您在西安，那以后怎么维系感情啊？我们之间的感情不用刻意的维系。现在是不错，那以后呢？长年累月分居两地，很难不出问题的、啊。万一……啊，我是指，万一出现了强大的追求者之类的，怎么办？对啊，怎么办？他的追求者好像从来都没有断过。 那您不吃醋啊？会不舒服吧？但问题不大。那应该也要想个办法解决啊、嗯。他从来没有给过任何人机会。老师，说实话，我还是头一次看到吃醋吃的如此淡定、冷静的人，佩服佩服。 石老师从各个方面来看都没有缺点，所以追求者多，这是常态。面对常态呢，以不变应万变才是上策。好像是这么个道理啊。十一小姐，请问你的择偶标准是什么？我喜欢科学家，尤其是研究真心的人。为什么要是研究真心的人呢？ 特别啊邻近的行星里，只有在金星上能看到真正的日出西方，日落东方。他这么特别，也究他的人定更特别。十一小姐，不好意思啊，我超牌，谢谢，辛苦。哎哎，小、哎、陈，这是你太太吧？我好像在大门口见过。没错，就是我们家师娘。是吗？我们师娘还很优秀呢。嘿嘿。 哎呀，你年轻有为，太太呢多才多艺，你们可真是般配呀、啊！接着吃，好。 来找周生教授啊！哎，哦，他在食堂吃饭，马上过来了。哎，周生教授，我先进去了。你同事？对啊。他怎么会认识我呀？可能刚刚在电视里看到了吧、嗯。电视？我不上节目，也不上访谈。啊、嗯，颁奖礼的回放。一个后台的采访、嗯。啊，我以为你看不到呢。 你过来找我有什么事啊？嗯，我属于无事不登三宝殿。嗯、你的岳父大人让我向你求救，原定的一个讲座请的嘉宾临时来不了，是一个天体物理学家。我爸就想到你是天体化学的，嗯、他不想让学生失望，就想让我问问你能不能补上。就这个事情、啊，为什么不在电话里说、啊？我下午要去的电视台录音棚，开车正好可以经过研究所，我就想来多看你一眼。 妈，看到我不高兴、啊。当然高兴了。新 <laughs> 娘好，哎，新娘，哎，新娘，你们继续啊，我们先进去了。你去不去啊？去吧。那进明后三天，你自选一天。就今天吧，只有今天有空了。今天啊？那你来得及准备吗？不用准备。 之前讲座的内容我都还记得，资料也都是现成的，都在我的电脑里。嗯，那你等我一下，我去准备准备。嗯。 我先上去了，你去停车。嗯，好。等等，嗯，演讲可以，但不准笑太多次。为什么？你笑起来过于讨人喜欢。嗯，不准笑。我一般对外人都不怎么笑。去吧。走了。嗯。 你今天晚上想吃什么？不知道啊，你想吃什么？江科可真有趣。对。石<吧>老师，是你吗？哦，我是寒假班的，去年寒假班。林佳<扎>。对对对对对，是我。老师还记得我。石姨，你是石姨？嗯。我看过你演的话剧。啊，老师，你现在还演话剧呢？啊，我现在要毕业了，太忙了，都没时间关注你了。难得一次，帮朋友的忙。 徐老师，可以给我签个名吗？可以啊，谢谢。签话剧名可以吗？可以的。来个大牛都没提前预告，不会结束了吧？应该没有吧？至少让拖个尾巴呀！太优秀了，老师。下去吧。好，我今天好厉害。老师帮我们听个声。尾巴，尾巴，好。给我。老师，我先好了，各位同学，今天就讲到这儿，谢谢大家。老师，我们今天没有提问环节吗？ 不好意思啊，因为是临时安排的，所以没有预留提问问题的时间。而且我太太已经在楼下等了我很长时间啊，太太，老师都已经结婚了？哎，这么年轻结婚，后悔了怎么办啊？对呀，这个问题你们应该去问我太太，不应该问我，因为她比我优秀太多了。我呢，只是一个普通人。 在一个合适的年纪遇到了一个超乎预想的人，如果我不跟他结婚，我可能会后悔一辈子。太让人羡慕了。对啊。老师，您别回答问题了，讲讲你们的爱情故事。就是就是，讲讲吧。嗯、好了，从现在开始，无论是谁，都可以问一个跟今天讲座相关的问题。现在可以开始提问了。老师。 我有一个问题，老师，您说金星在行星研究领域中是一个冷门，那您为什么还要选择它呢？它对于我来说是地球的未来，我想看到未来是什么让一个过去拥有过宜居环境和生命的星球变成现在这样温室效应失控的金星呢？其实研究它。 可以让我们更好的保护我们自己的星球。当然了，我也希望以后人类可以将金星改造成我们的第二个家园。老师，金星的地表有五百摄氏度，这住起来也太难了。就是啊，是，确实很难。过度的辐射、腐蚀酸雨，的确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不过，我们的科学家从来都没有放弃过。 从上世纪开始，他们就提出了各种的方案，比如说在金星上面造一个遮阳罩，改善环境，或者造一个云上的城市。只不过这些计划想实施的话，的确非常困难。但是万事皆有可能，只要我们坚持的时间足够久，所有的不可能都有机会变成可能。就像我们祖先认为的那样，他们就认为。 太阳不会从西边升起，东边落下。但如果在未来，我们的后代登上了金星的话，那他们到时候就会亲眼目睹太阳从西边升起，东边落下的情形了。